比比哦。我吃锅，高大吃锅。
做法。他会很重啊，你不要做，都吃过吗？这要擺包過。
今天起重机过来啊？没有的，没有飞机啊。你之前不是起重机？这我有。是啊。好啦，赶快装喽。我快装。好。有没有老板？对啊，好久没看到你了。对啊，有这一阵阵。还有不一样吗？好。先擦擦手，拿个钱，谢谢您，今天赚油钱了。对啊，就是好久没看到你了。耶，刚出来耶，刚才大哥包你要变者无？我知道啊。你大哥看起来这有原因吗？我挣钱，啊，挣钱啊！我挣得好啊！啊，我挣得好啊！你大家都会来交关生意啊。好。哦，开心开心。哦。很热。我那个刚才就有点晕了啊。啊，再加一张。这个饼，你爱吃谁？我讲高丽菜。好。彩娟小姐，帮你照一张，耶，来谢谢。
这
老我啊，好好食，好好食烧饭。我兄弟呀。哦，好啦好啦，我在那这边讲。我係住係住。